狮子喜欢一个人很简单，只要你要，只要我有。狮子总有这样的自信，没有人会不喜欢我的，哪怕一开始不喜欢，但只要和我相处了，就一定会喜欢我的。我会用行动证明我喜欢你，未必会告诉你。这世上有很多东西可以被分享，唯有爱情，必须是唯一的、独一的，不是喜欢，而是只喜欢。你只喜欢我。以前，我对你的爱就像太阳，每天会升起和落下。现在，哪有什么缘分不缘分，只是我不想放手而已。任何关系走到最后，也不过是相识一场。有心者所累，无心者无所谓。情出自愿，事过无悔。不负遇见，不谈亏欠。那些痛不欲生、撕心裂肺的日子，都是我咬着牙一天一天熬过来的。不要动不动就倾其所有，狮子，与其卑微到尘土，不如留一些骄傲与疼爱给自己。生活除了生死，其余的都是擦伤，自己挺过来了，我觉得是这辈子做的最牛的事。对于狮子来说，能够被别人坚定的选择是一件特别幸运的事儿。每次不开心的时候，只有一个想法，没什么大不了，至少我还活着。都忘了咱俩多久没说话了，也快忘了当初为什么有那么多话想跟你说。也就在那么一瞬间，我没有任何遗憾和不甘，只觉得他不配我的喜欢。或许我们终究会有那么一天，牵着别人的手，遗忘曾经的他。狮子，你哭得最惨的那天，一定长大不少吧。